好，这里是点滴生活坊。在生活中，冰箱是我们家里最常用的电器。买回来的蔬菜水果放在里面，可以保证很长时间不坏。但是冰箱用久了之后，内壁就会出现结冰的现象。那么有什么方法可以快速完成组装呢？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冰箱使用很长时间，里面会结上很厚的冰层。如果冰箱结冰，不管它会产生什么样的后果呢？最直观的麻烦就是我们拉抽屉的时候就会非常的费劲，再严重一点，冰箱门都很可能关上。第二点就是会降低冰箱的制冷效率，还会增加电费的负担，甚至放在里面的食材会非常容易变质。所以冰箱结霜太后就需要及时清理一下。很多人想到除冰的第一种方法就是用东西敲，但是用东西敲很容易损坏冰箱，还费时费力，冰层太厚也会很难敲下来。2. 冰箱断电，打开冰箱门，让冰霜自然融化。用这个方法也是大家常用的，但是耗费时间非常的长，拿出来的冷藏食物会非常容易发生变质。其实还有一种非常简单的储藏小窍门，不用敲不用拉，10分钟冰霜自己掉下来。首先把电源拔下来，安全第一，再把所有的抽屉取出来，然后准备一块毛巾放在底部，可以起到吸水的作用。准备一个小盆，往盆里面倒入烧开的热水，放在毛巾上面，最后关上冰箱门，静置10分钟。如果里面的冰非常的厚，可以换盆热水再放进去。原理非常简单，就是通过热气使冰霜加速融化。这种方法简单高效，省时省力。10分钟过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很多冰都已经融化了，自动脱落下来。如果里面还有一些很难自己脱落的，就可以用手轻松的掰下来。最后我们用毛巾把融化的水擦干净就可以了。这个简单高效的冰箱除冰小窍门，你们也学会了吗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